迎收看新闻快讯。因美军撤离阿富汗以及民兵组织塔利班日益做大，中国与俄罗斯本周在中国西北部展开大规模反恐演习，两国超过10万名部队目前正集结在中国的宁夏回族自治区，并部署数量庞大的火炮、战机与装甲车辆。两军演习的项目包括操演朝敌军目标发射数以千计炮弹，调派一个中队的战机执行联合轰炸任务，并针对敌军据点发动地面攻击，凸显出了中俄两国均担忧阿富汗境内暴力冲突恐会外溢扩散。美国自5月开始从阿富汗撤军以来，阿富汗境内共有400多个地区，过半数目前由塔利班控制，这个数字是他们数月前掌控的2倍多。纽约州议会今天表示，州长古默辞职申请在8月25日正式生效之后，将暂停对他的弹劾调查。州宪法将没有权利弹劾任何不再担任政府官员的市民。纽约州议长赫斯提表示，国家和人民期待一个可以信赖的政府，并始终把他们的利益放在心上。政府会继续保持透明、安全和诚实的方式运作。根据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今天发布的数据，上个月，也就是今年7月，成为了人类有记录以来最热的月份。其全球陆地和海平面的总温度比20世纪的平均气温要高出1.67华氏度，达到了62.07度。北半球的温度更是要高出了2.77度。除了炎热之外，包括洪水、干旱、飓风、野火都在7月份接踵而至。海洋和大气管理局的报告称，气候变化正在以前所未有的方式改变地球。该报告预测，到2040年，全球平均气温将比工业化前的极限高出1.5度，将会对天气、生物多样性和粮食供应产生重大的影响。根据招聘网站Indeed发布的一项分析发现，过去一个月需要接种新冠疫苗的条件已经开始在众多企业中的招聘信息中急剧增加。随着高度传染性的 Delta 变种病毒导致病例激增，并且越来越多的企业要求员工返回办公室时强制接种疫苗。根据数据，与上个月相比，8月需要强制接种疫苗的职位比例增加了34%。提到接种疫苗但没有强制要求的职位增加了90%，包括 Walmart、Google、泰森食品、联合航空公司和麦当劳在内的10几家大型公司，在近期都宣布为其部分或全部员工接种疫苗。而 Facebook、Amazon 和 Lyft 则选择将员工返回办公室的计划推迟到2022年。密西根大学今天宣布，由于 Delta 变种病毒蔓延，导致民众对经济发展的担忧，8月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大幅下降，从7月份的81.2降至了70.2，甚至低于了2020年4月疫情初期爆发时的71.8。在过去半个世纪以来，只有2008年经济危机时出现跌幅超过了该纪录。更多详细的报道，请继续收看即将播出的华语电视晚间新闻。